不过赖清德阵营啊，近来揭露说侯友宜家族是有计划性的收购新北新庄金华地段土地，质疑是为了都更利益。但是对此，新北城乡局有最新回应。手板备好，持续紧咬国民党总统候选人侯友宜在新庄金华地段列地，民进党拿出证据打脸。前一天，侯办坚称这地不适用都更办法。目前侯友宜这个土地是6.55公尺的巷道，它正好符合6公尺到8公尺这个巷道的一个宽度。质疑新北变更法规，替侯友宜量身打造都更条件，因为就这么刚好，26号新北市府公告，未来将针对板桥、三重、新庄等6到8公尺道路住宅区放宽容积率，从现行200%调高到240%，而且复兴段就有好几笔土地正在办理都更申请。这里的开发的案子，这个价值也是不菲。所以我们可以看到，在这边就有3个案子，复兴段的452地号、复兴段的436地号、复兴站的433地号，3个不同的都更案正在进行当中哦，还不包含已通过的案件。侯友宜妻子继承复兴段254地号，至于253地号，侯家持有产权已经达1/6，剩下1/6由一位刘姓所有权人持有，而旁边的249-1地号，今年初一家建设公司才以每坪75万元价值买进。新庄复兴段253、254地号土地，并不符合新北市都市更新单元划定基准，也不是新北市政府划定公告的更新地区。合法的在买这个麒麟地，希望把土地完整，跟都更完全没关系。现在那里完全没有在做都更啊。强调岳父购买时，新庄根本还没发布都市计划案，为方便洽接才购买林地。选前各阵营高举居住正义大旗，自家房产土地也成为选战攻防标的。记者陈仁廷、林汉廷台北采访报道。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哦。